市场评级马上开始，艺人们又会有哪些精彩的表现呢？跟着我们一起去看看吧。我的朋友圈一堆在问我，你的朋友圈都问你什么？多久播？啥时候播？对，肯定要准备教我表情包了。最近看节目了。啊？看这个节目呢？恋综吗？对，是素人。你上恋综了？你好大胆啊！你牵手成功了吗？我观察了。哦，我以为你相亲去了。我说你业务挺忙啊，这边演完戏，那边相亲。相亲去了。特别敏感，特别一听相亲，所有人吻上来啊！相亲。你看你真结婚去了吗？就变结婚了。怎么现在已经传成这样了？造谣就是这样来的。谣言就是这样来的。不是，因为你戒指戴在那个指甲呀。因为我只有这个戴得上。哎。嗨。这么小的一桌都传出来这样了，何况外面的世界。然后到下一个人，你看结婚了。想你啊，弟。我也是。他特别逗，他特乖。他给我发微信啊，哥你在干嘛？我说我在干嘛，他就不回了。昨天也是，我说他说哥你到了吗？我说我到了。他说你到哪儿了？我说到哪儿了，就不回了。哥你睡了吗？我没睡，不回了。他突然之间就想到你了，对，只是需要我报备一下吗？给你。他只想知道你在哪儿，哪怕回一个知道了，回一个笑脸，回个他昨天给我发了一个什么，说到了哥，后面又补了个妈，到了哥妈，不对啊，是到了吗哥啊？写的是到了吗？哦不，我本来想写的是到了吗哥，对，然后就那妈没写，然后是后面补了。那还挺负责任呐，还补上去。他觉得你会懂的。对，确实懂了，太可爱了。对。其实这几个字你要稍微颠倒一下顺序，你这样一撩也知道什么意思了。啊，对，他们有那个嘛，就是文字打乱之后，你一打眼看也能看。啊，会这样吗？会这样，他做了个测试，就是比如说你今天吃饭了吗？变成你今天你饭吃惊了吗？就是大概是这种。你这样大概一看就是你今天吃饭了吗？就是它那个测试，就是紫色的，然后上面写绿色，然后你会先看字，不会看颜色，对，是吧？就已经形成了一个语言逻辑了。就是山东人说话就这样。哦，倒装，维语也是有点。是吧？英文就是这样的嘛，就是你吃饭了吗？今天，他不是说今天你吃饭了吗？我今天好累，变成好累，我今天。对，藏语也是跟英文一样，要反过来这样。差不多。你下次给我发藏语，然后我微信翻译，然后我再给你翻译回去，我也给你发藏语。可以。你知道我之前接了一个就是一个人演2个双胞胎的角色，我也演过，而且我那个镜头是这样的，就是一个镜头摆完，你先在左边演完之后，他会再打板，再重新再拍，你再在右边再演，就一个镜头不动，啥都不动，你在这边演完演这个人，然后自己跟自己搭词儿。我更喜欢是跟真的人交流。那如果你去好莱坞，别，我现在在国内混好再说吧，还好莱坞。我举个例子嘛，我觉得像好莱坞的演员，他那就不用说了，都是非常顶级的演员了嘛。我交流过，但我觉得我们会有一点点水土不服，你发现了吗？表演方式有点不一样，是不是因为我们会看不懂他们的就像他就是看不清楚亚洲人的面孔，他们都觉得大家都一样，所以我们会有点看不出来人家戏好不好。只是他们用另外一个语言而已。我以前也会有这种想法。是不是我用维语演戏，你们也看不出来我戏好不好？对，试试啊，试试。你比如说他怎么还没开始？维语怎么？我想看一下啊，你用维语说让我。他就不想到对呀。哇，丁真，那比如说怎么还没开始藏语怎么说？你藏语以后我用粤语。哎，你在讲嘢？唔使講嘢。哎，你用藏语，我用维语回你。可以啊。你说我不开心，我现在很不开心。我去你。是蒙的。你看，对，就很有戏。哎，我俩可以去好莱坞了。去宝莱坞。我更喜欢宝莱坞。宝莱坞，好喜欢宝莱坞。哎，宝莱坞我可以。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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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你很适合。哎，我跟你讲，我的戏路我想过它会拓宽，我没有想过会拓这么宽。
上一次咱们演那个最后的战役的时候，我跟你说话那段，很喜欢，我特别喜欢，特别喜欢，特别喜欢。你能感觉到吗？能感觉到，能感觉到吧？跟我说了，啥时候跟你说过？啥时候跟你说过？你的昨天晚上吃饭的时候说的，前因后果给我说了一遍了。我真忘了，我真忘了。完了，真的，真的，说明是真心喜欢啊！真的，因为我能感受到一个演员的能量很重要。那天我也是感觉还可以，挺好的，就比较没有什么杂念。我也第一次演军人，你看起来像演过很多军人的感觉，是吧？上次好像也说了，你说没有演过，适合演，但是我一直没有尝试过。没想到演了一个。就好爽，然后我看咱不是有合影吗？我就老翻拍看那个合影，我就感觉哇，就还挺像的，挺对的那个状态，挺对，很正。因为我以前演的角色全都是那种坏人多啊，坏人多，然后一演好人，别人说你什么时候腹背，你知道吗？什么叫反转？对，什么时候反转？挺好。然后演军人，我觉得哇，有些就。很正，我就是那种很正正方方的那种感觉，立体感很强，可以。你几岁就去训练了？12岁。12岁，那是怎么想起来吗？小时候的照片吗？是选进去的吗？在学校睡午觉被叫醒，然后就去。就选拔的是吧？对。哦。当时我记得我在睡觉。老师让我们全体起立，然后就被选走了。选了几个人走呢？1个，就选了你。对，一般全重庆应该就选个4、5个、5、6个。那你就答应去了？对。也没有找了我第2次我才去的。哦，先跟你讲了一下，对，是选中你了。我以为是人贩子，那他们在哪看见你？就在学校里看见你这个人了，是吧？在学校里看见你这个人了。对。就觉得你适合，然后就喜欢你，就想叫你去。对。好玩。那你这起步初中、高中都是校草了吗？初中确实，但可真不谦虚啊！太可爱了，真不谦虚。初中确实。咱们好像在那个记者采访，没有就好奇，不了解。竖屏演员其实厉害的也是信念感。就你说，一个树叶飘手上，捏碎。起风了，王家该破了。这你看哈，他天天演这种卡，就是修炼啊。我觉得我拍的很多古装也都是这样的。对，比如说你要真的这句话说出来有力量，你首先得相信，然后你得不断的给那个力量，你不然你口不出来那个气沉丹田的感觉。对，就是拍戏确实，可能在我第1年拍的时候，我感受不到这些东西，但第2年拍的时候发现，其实每一场戏要的真的不是你的邪魅一笑啊、勾嘴啊，要的是一种状态。对，你说对，但这个东西怎么弄呢？不是说你模仿表情，而是真的觉得。对，就那个东西，可能对。人才有感觉，不然人家怎么阅读到你的感觉？就是那个状态。而且他在短剧中悟出来这个道理，太好了。现在这个时代太好了，就是只要是表演，无论演什么，你想你没有水平，你演啥？没有水平啊，你演啥？你告诉我。如果你也有演戏梦，你演什么？特约。什么时候有词儿？对，所以竖屏造就了很多人，就是表演机会嘛。但是你就是要学习，这个很重要，就是不断的去找老师学、上课。好了，那我们请下一组中南的6位同学啊。第一个是同学啊，王浩信，然后纪凌尘、王鑫、何九华、李新哲，加油！ Hello， 请坐，请坐。这是我们今天单组人数最多的一个组，就我们的中南赛道，把大家画在一个组，几个原因，一个是因为大家都是30+的男演员，其实也到了一个转型期，但在这个赛道上呢，其实优秀的演员又特别多，竞争是特别激烈的。李新泽是一个古装剧里经常看到的男演员，好像去年1年播了5部古装，对吧？对，差不多，对。我看你的简历里啊，有好几个导演其实合作过很多回，就说明你是一个回头客非常多的演员。
对，因为我都是从特约一步一步演上来的，我就是踏踏实实把戏演好。制片人或者是导演他们会有回头客，他们会看我。其实这点我们很看重，因为有的时候我们看演员的资料卡，如果他跟同一个导演合作过2回以上，那第一，导演是认可他的戏的；第二个就是他一定在摄制组的配合度非常高。我有一个什么呢，就是所谓的一个爆款体质吧。对，所以我一直给自己这么打气。对。纪凌尘去年宁静老师给你开辟了一个搞笑赛道。嘣！好像听说给你定的赛道叫二愣子赛道，真的吗？我反倒觉得这个赛道其实还挺人烟稀少的，还挺特别的。下面聊聊王星，我们今天导演组也收到了一个来自你最熟悉的人的 VCR， 让我们看一下。大家好，你们好。作为一位演员，录制试戏视频是新鲜的日常，而帮助他拍摄、对词、搭戏，也就成为我的日常。不过印象最深刻的也是有一次他需要扮演一个脑瘫患者，演一场吃饭的戏份，他当时就是把食物糊了满脸，桌上也是一片狼藉。我跟他之间距离不到1米高，但这一次我就在屏幕后面默默的流泪，就有点看进去了。我觉得时常我用最新鲜的眼睛作为他的第一个观众，当我被打动的时候，我相信观众也会同样被打动。虽然以往试戏的成功率肯定并不高，但我们其实都是非常乐观的人。我非常的希望邢晶在无限超越班能够真正得到演技上的提升，也希望老师们不要客气，能以严苛的态度、真实直接的指出问题所在，帮助到他。谢谢。这个女朋友真的太棒了，太棒了。就是没有想到，因为他也不是学表演的，然后他也不是演员，但是他愿意去支持我的追求的事业，然后确实那一刻觉得很神奇，也很感动。但是我觉得可能因为之前我们是在新闻上看到你比较多一些，其实那个时候我会感觉你不太自信，但是今天我跟你面对面的时候，我觉得挺欣慰的，我觉得在你的眼睛里看到了一个自信的光芒。但是我想说，今天你们见到他已经是好看很多了。3个月见到他，对，不太一样。现在整个人饱满了，好很多，脸色好很多，对不对？对自己也有信心很多了，这眼神也比较稳定。对呀，所以还是要对自己有信心才行。我给你一个忠告，你演了10多年的戏了嘛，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演跑龙套，你所有的动作都是小演员，你必须要把这个接掉。明白。现在我只要说，王星，什么事？你都是干小二的，你要对自己有信心才行。人要挺起胸膛，脸对自己有信心，才能够演得好。我现在手里有一封信，不会是我太太吧？不会吧？不是，是你的老板给你写的，对，因为对，因为这个信比较长，而且现在很少有手写信了，所以我觉得你老板是真的很爱你，很真诚，我就截一点，读几句给你听一下。他说洪瑶就是刚拍摄的时候演技还很青涩，经过几部作品的打磨，逐渐形成了自己的表演风格，越来越自如，到今天已经是个非常成熟的演员了。洪瑶在外形上也很符合我的期待，很多人评价他是我们内娱的玄彬。如果非要说出这个阶段的困境，那我觉得是目前大家对他的关注点在生活上，从而忽视了洪瑶作为演员的表现。至于大众最关注的舆论，我从不觉得会对洪瑶产生影响。好饭不怕晚，我们等着看。谢谢尹老师，谢谢。好老板，对，好老板。对，因为我跟洪瑶是有过一面之缘的。对，一面之缘。那毕竟你的夫人是当我的书模出道的，我给了她第一份工作，所以其实很有缘分跟景妍。我记得上次我们见面是景妍的生日。对。但坦白讲，那次我其实对你印象没有很深刻，我感觉你很低调，而且是非常非常的低调。然后包括你个人的宣传也是比较少。可能我害怕很多东西，然后有一种恐惧感，就会觉得想保护好自己，就演好戏就 OK， 所以我不太敢阐述我很多的想法在网上。去年王馨岳跟吴谨言那个 CP 也是大火，你当时是什么感受？
我很开心。就是你其实不会介意他去接别的，就是跟别人炒 CP 的这种。不会，完全不会，而且我是支持的，这是他的能力啊，对啊，我会觉得很厉害。OK， 那我觉得其实演员和自己本身的生活去做一个分离，确实也是很有必要的。祝你跟谨言永远甜甜蜜蜜。谢谢谢谢。那今天我们见到的几位里面最想合作的男演员是王浩信老师。谢谢你们。其实，在 TVB 的时候，以前我是特别幸运，就是一个角色接一个角色的去演。然后我除了这3年里面接了黄雀以外，我一直在等下一个角色，一直在等，一直在等。没想到就是这段时间一等就是3年，所以我今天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有一些感觉好像不真实。但是我觉得你黄雀完成的还是蛮好的，所以我觉得以后大家可能会更敢于来用你吧，我们也很期待。谢谢你们，谢谢。其实你在香港的一些作品在内地的辐射还是挺广的，尤其是优酷播的这几年，我还真在公司做了一个调研，很多公司的女同事非常喜欢你，觉得你又帅气又好，就这还挺令我吃惊的。加油加油！谢谢。目前暂时不考虑合作的演员是何炅华老师。哎，其实我如果对你来说考虑相对比较谨慎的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我没有看过你的作品。好的，谢谢我们6位老师。谢谢啊！加油加油加油！期待看到你们更好的表现。好，现在轮到最后一组了啊！中女5个：李映晓、希望、刘雨欣、朱晓尔、孙露。看到了，冲啊！好，快迅雷不及掩耳，来，走。你好，各位老师好。请坐。我们这一组啊叫中女组，我先说一下分组的原因，还是依据于大家的年龄来分的。本质上呢是35、40加的一个年龄段。但我觉得其实女性就是这个年龄最有魅力，所以我特别想问一下，你们都有些什么样的方法来维持自己的女性魅力？饶老师，首先我就是想说，我有2个字不太认同。觉得不太认同“维持”这2个字，因为我始终觉得就是在每一个年龄段都会有各自不一样的魅力，就是我们不会和校园的学生去比拼魅力，我们也不会说和就是比如说像年纪大一点的咏梅老师啊，就是说这样不一样的人去比拼，我觉得这都是没有意义的。对，各个年龄阶段不同的魅力，而不是说让你去维持你青春期的魅力或者维持，不是这个意思，一直要有魅力就 OK。对。女性的魅力就是内在散发出来的。在这个年纪的拼搏事业的人，最有魅力的地方就是我不服输，我还想争取。所以你气质非常特别啊，真的吗？她很大气是吧？对，很大，她很特别，在女演员里非常特别。因为我演正剧比较多啊，可能就是确实没有什么市场。之前有一个女演员跟我说过，如果将来有人来找我演妈妈，那我就可能要退出这个行业了。就是如果现在有一个角色来让你们演妈妈，你们会愿意接受吗？我其实10年前就演过妈妈，古装戏啊、现代戏我都演过，我甚至还演过黄晓明的妈妈。当然是他小的时候，我根本就不排斥说演妈妈，只是说有没有好的妈妈的角色能够给予我们。就我觉得这个问题，他不应该问一个演员，因为我22岁就演过妈妈。我们演员就是演这个世界上你能够接触所看到的各式各样的人，他们美妙的故事被写成了剧本，我们要呈现在荧幕上，而不是我要去设想这个人物他对于我这个演员来说到底是让我老了还是让我的辈分增加了。没错，说得非常好。我看网上就好多网友也非常的不服气，为什么男性就可以配一个很年轻的女演员，男演员50岁了是吧？
跟20多岁照样可以演情侣，然后我们就得回家，我们就永远得演家里的戏。就是说，演妈妈无所谓，但是说我们不能老演一个盯着孩子高考的妈妈，然后说的都是小孩的事儿。对，难道中年女性就没别的事儿干吗？要不然就是这个更年期失婚了，然后呢，然后又毅然决然的就是走出了家庭，重新创业，是吧？成了位女强人。我比如看完一个剧本，又来一句，我说这个剧本我看过了呀，就是差不多，真的都长那样。就这个东西，我觉得到底深层次的原因是什么？是35岁的演员就没有活了吗？还是就怎么样了吗？就为什么同样的这个年龄的中男组，他们依然还是可以去塑造很多所谓力的角色，而中年女性的吸引力在哪里？我不是很赞同你这个说法。你说？我觉得我们现在有非常多优秀的中生代的女演员，宋佳今年就非常的好，无论是电影电视剧都好。我们今天坐在这儿，还有郝蕾姐，还有涛姐，包括马伊琍去年的《我的阿勒泰》，我觉得这些女演员都在散发着超级多的光芒和魅力。我还是希望观众看到多面的女性魅力，行业的制片人能够真的给各种风采的女性机会吧。那傅首尔，你赶紧拿起笔来吧。傅首尔啊，你就按他们5个来一部新的《五朵金花》试试看，在他们5个人5个家庭能出多少故事？再写一个欢乐颂吧。好，其实我们这几个制片人之前就有过一番讨论，所以做了一个综合的判断。我们最想合作的演员是傅首尔和李晓。我们选择的原因呢，是因为目前的中女赛道确实僧多肉少，竞争非常激烈，于是我们就选择了一个有可能会给我们带来惊喜的演员和一个有可能让我们非常安心演技的演员。一晓，我也是选了你的，我是看了你的简历，哇，那么多戏，我觉得你其实应该是演什么角色都没有问题。就像我刚看到的那个片段里面那个包租婆那个角色，那也很有力量的，就有一种女性的力量，就很打动我。你的表演应该是可以脱离你本相的，已经有这样的一个能力了。所以我其实如果我跟你合作，或者你愿意来演我的戏的话，我愿意。对，我是觉得比较安心的，对，会是这样，就我们考虑暂时不合作的是宣璐和刘禹锡。宣璐她是个非常标准的美人，有人说你像蒋梦婕吗？啊，我们俩是同班同学。我觉得也有点像姜妍。哦，对，我跟妍姐也是好朋友。就是大家会觉得她是个很美的女孩，但是就是像这样的女孩，可能在演艺圈真的有很多。因为可能我演过陈情令之后，那大家对你就是会向下找你的这种更简单的角色找你，他们会觉得你就是一个很简单、很温柔，然后就站在谁谁谁的身后，然后展示出你就是温润的微笑。我其实想问各位制片人，就是像我这种，我其实真的只喜欢演戏，然后就是我怎么样能让我们这种流量就是不是那么高的演员，但是还是希望像更多制片人、更多导演们看到我，然后也就是大家通俗说的想红吧。因为我觉得你现在其实有点瓶颈。我也知道你刚播完那个《只此江湖梦》，就播完了也没有什么动静，那是你的女一的作品。其实对于很多女演员来说，能够演 A 级作品的女一已经很难了。但是其实你不只演了一个，你演了挺多的。没有演很多，就是演了几个。对，就是有这样的机会，其实你已经比别人多了很多这种机会。但是你如何突破自己？如果说你说我现在再去找你去演一个特别不一样的角色，我可能在我的剧里不会那么勇敢的说直接来用你。好好演戏，加油吧，真的。好，谢谢。加油，加油。好了。超越班片场 PD 带你逛，我是 PD 竹子。此刻，市场导师们正在对艺员们进行残酷又真实的市场评级考核。今天，我们将直击导师们的旋脚脑洞。当导师们拿到一个充满矛盾的角色设定时，他们脑海中第一反应会 pick 哪位演员？是演技派顶流，还是性价比黑马？跟着我的镜头，一起解锁导师们的旋脚秘籍。
我其实是想让丁真来挑战一下，我会觉得他本来就是一个很温柔的男孩的感觉，所以这个18岁然后性格懦弱这个点，其实他本质上可能带有一点点这个特色，但是这个角色又有很大的反差性，我是希望他能够去挑战一下的。荣梓杉他可能就不是挑战，我觉得他应该能做得很好，而且这个角色本身是有复杂性的，我觉得他应该能驾驭。玉涵吧，我刚见过她。张家元她可以演这种，就比较落魄一点的，她本身是有这个特质的，王俊凯，我看过他近些年的几部电影，我觉得他的成长性非常大，而且他的边界是在不断拓宽。我觉得王俊凯如果塑造这一类型的角色，还是很值得期待的。那肯定是丁真哦，他一笑我就治愈了。白敬亭，在我的概念，他就是少年感之神呢。从他出道到现在，一直保持着一种阳光、帅气、清新的感觉。我觉得对于一个演员来说，这么多年来依然保持这种状态很不容易。所以我觉得他是少年感之神。柯纯，因为我之前可能没有见过他，但这一次见了之后，我更坚定了自己的想法。他确实是天生的霸道总裁。那肯定就是柯纯喽，看了他太多。其他的演员你有没有见过？王鹤棣可以，外形上很符合。我今天见了王星，我觉得他很适合这个角色。我觉得他是一个外形柔弱，但内心比较坚定，还是很有力量的一个演员。我还是觉得，对于他未来在演艺生涯里面，还是比较值得期待的。秦岚，但我的脑海里第一个浮现出来的女强人，就类似于这种感觉，干练的、有姐姐甚至女性吸引力的，我觉得就是秦岚。张子枫吧，文琪也可以，他们都长得很像天才少女，我觉得他们应该能演好。杨紫啊，杨紫可以的，她就是有那个头目的感觉。我也是看过她演那个大哥的一个戏，我印象非常深刻，非常大哥。我想让邵阳去挑战一下，他其实保持得很好状态，然后以前演偶像剧，但我见到他以后会发现他现在层次很丰富，而且我觉得他的眼神里面有一些很特别的内容，他是有沉淀的，并不是那种很单纯只能演偶像剧的，所以我觉得他要去试一下。周彦辰，他演过那个《猎罪图鉴》里面那个 idol， 很变态的，而且他演过我的戏，我觉得演很好，他可以把那个双重人格演出来。刘欢，刘欢老师，不，就曾经还参加过我们的那个演员竞技型节目的那个刘欢，演员刘欢，他曾经演过《大军师司马懿》里面的曹睿，他演变态、演癫狂的角色，我觉得有独特的味道。黄明昊和秋天了，因为他们演过我的那个沙漏，也是，我觉得他们可以去奋起反击。黄明昊其实他的演技很多元化啊，他在1年里面演了好几个角色都不一样，所以我感觉他是可以。他在那个默沙里面也演了一个像其实有一点点变态的嘛，然后在我的那个沙漏里面又演了一个很温暖的学长陆离，我觉得就你要就是串起来就是你要的那个角色。李庚希和蒋奇明，因为可能之前也有这类似的角色呈现，期待值会比较高，而且他俩我觉得本身从外形上就能感受得到他们这种气质。我想让陈玉鹏老师去挑战一下，我觉得他对于演戏有非常大的热情，就是感觉他非常想驾驭各种不同的角色，而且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他也驾驭了一些我们以前觉得他驾驭不了的角色，所以我觉得这种特别有反差的角色他可以尝试一下。黄渤老师的，他演技那么好，我要是能选，那我肯定选他。涂松岩很适合。涂松岩老师，我觉得外形是那种偏成熟稳重儒雅的，但其实他的内心是极度有力量感的。我曾经看过他的一些影视剧和舞台上的表现，是非常值得期待的一个好演员。张丹峰也可以演，他的戏还是相对比较大开大合，然后应该会能有比较强的共情力。李心泽其实也可以尝试一下，他之前可能虽然国偶演得多，但其实他的戏已经非常成熟了。这种角色对他来说挑战一下，应该也会是比较值得期待的。
那就是王宝强啊。我其实第一反应想到的是王兴，他本身是从非常基础自己一点一点往上努力，到现在大家可能知道他会觉得说他就是那样非常努力的一个人，所以我觉得他本身是非常适合这个角色的。杨幂老师，她就是很有那个蛇的那种很媚的感觉，然后她演技也完全没有问题啊，我觉得应该可以让她来试一下，可以带给我们很多新鲜感吧。我第一个想的是谢娜，我觉得她如果演这种角色，应该还会，就会有很大的想象空间，应该会出现一些，不一样的效果，火花。我今天见到了希望，然后我其实是第一次见他，然后也去补了一下他的以往的作品，会觉得他的可塑性还挺强的。任国超。其实人家的你会发现，他很多角色演皇族贵胄就会特别在舒适区，然后就观众会非常喜欢。他先天的有一种贵族气，就这种气息在演员身上是一种很独特的气质。毋庸置疑是今天的纪凌尘啊，就是能想象得出来他演这种角色如何能够又有喜感又落地，就还会让大家非常能够共情。给他搭另外一个流量演员。这样可能我们就既满足了对于作品来说可能需要流量的一个要求，然后同时也可以满足一个可能角色匹配度极高的演员，这样可能会有可能对一个作品会是一个相对比较权衡后的考虑。我觉得不只是我尝试过，可能这个行业很多片方都有这样来去操作过，可能需要确实是在做一个影视剧过程当中会遇到很多的困难挫折，需要找到中间的平衡。我觉得，很客观的讲，资方选的流量艺人，我也要去做判断，我也不能一开始就说你们选的只要是流量艺人我都不行。资方应该也投资过很多戏，我们看到太多戏是很多有名的演员一起去演的，结果播出来没有任何的水花，或者甚至是遭到了反噬。这个基础的原因就是因为选角不合适造成的。追求流量并不是原罪，如果他是适合角色的，当然我们觉得锦上添花。如果说我们硬要因为要用一个流量让一个不合适的演员去演这个角色，我觉得那只能是给项目拖后腿。有我在，没事儿的。我最想拍的其实就是一个11点14分的那种类型，犯罪悬疑，拥有非常强的戏剧张力和强情节的故事。我其实想投资拍摄科幻剧，因为它是一个特别难挑战的一个部分。其实就我们来说，好多类型都拍过了，想去挑战的可能是这个青春科幻。我一直在做青春的一些戏嘛，但一直想做一些科幻类的作品，就是幻想类的。它可能不仅仅是大家理解的那些穿越啊或者重生这种，而是真的就是去到未来的一些科幻的一些幻想类的作品。但可能从投资这个角度来讲，其实蛮难实现的，因为青春剧它本来就是有一个瓶颈，有一个门槛啊，愿意来投资的人本来就不多。我刚跟他们讨论，我说我们的剧本费太低了但是有做大剧的说我们剧本费都上千万，但是青春戏真的没有办法做到。它的制作成本相对是比较低的，但是如果我们要拍科幻的话，那肯定得花不少的钱所以我特别希望有人来投我们的一部青春科幻，谢谢大家。我们还采访到了无限超越班的表演指导，看看他对艺员们有什么想说的呢？其实我觉得最有效的选角的方式是真正意义上跟演员去聊天，你会在聊天的过程当中找到是否演员会有这样的性格匹配到我们设定的角色的性格。我就是通过这样的方式试到我人生第一个电影的角色。延安和于雨涵，是因为于雨涵是一张白纸，你会发现其实在这张白纸上去雕刻一些画面是非常容易的。作为一个从来没有学过表演的人，他会对一切的对手的反应可以给予所有的下士真实的反应。而延安我会觉得说他已经打破了我们所谓的在直播时候看他的主播的形象看他一些非常抽象的形象，他在我们无限超越班第3季无负成长季当中真的就是在努力成长，成为演员延安。丁真
是因为我觉得丁真跟雨涵有同样的问题，就他们都是没有接触过专业表演训练的艺员，但你会发现他每一次小考都会在成长。我会觉得小考不见得一定是要争取到角色的一个考核过程，反倒是要你去无限的暴露你缺点的过程，这样各位监制老师才会在你的缺点之上告诉你你如何成为一个合格的演员。我还是会觉得是我刚才提到的3位，于雨涵、延安和丁真。因为我觉得他们没有那么多杂念，他接受你给他的意见，他把这个放到了演员本身身上，变成了我们小考中或者我们影视化中那个要去塑造角色啊。还有一位是傅首尔老师，因为对傅首尔老师的最初的印象是他是一个很好的辩手，但是你会看到他一次一次在小考中的变化，我们可以去期待我们这一轮的小考考核现场，他真的是打碎了自己所有的形象，成为了演员傅首尔。他不会做伤害别人的事，我不相信他会伤害别人。这没伤害霸凌嘛，就是对，就长时间就不会的，我不信。柯纯是因为你会觉得说，当一个人在自己的舒适圈待了很久以后，他会很难跳脱隶属于他的一个表演逻辑和表演方式。但是在我们无限超越班，我觉得新时代的演员你需要去有很好的适应性，所以我觉得柯纯如果可以在我们无限超越班好好学习的话，是未来可期的一位演员。